我们上一集介绍香港民主派与建制派，虽然民主派在这次的区议会选举中大胜，但区议会顶多是地方性选举，而且没什么实权。表面看来，真正有权力的是立法会，所以2020年的立法会选举才是重点。但如果民主派取得立法会的多数，就可以透过立法审核预算来决定香港的未来吗？答案是不可能的。那到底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先来谈谈香港的两大民意机关与如何产生。这两大民意机关分别是区议会与立法会。区议会属于地方层级的区域组织，区议会没有中央立法与审核预算权，共有479名议员，确实权力不大。而产生办法是借由4年一度的区议会选举，由选民一人一票普选出来。但选民也不是说想选就选，香港的选举跟中国一样，必须先登记才有投票权。另一个民意机关是立法会，是香港立法机关，拥有较大的权力，共有70名议员。但这70名议员中，只有35名是借由4年一度的选举产生，成为地区直选。另外35名叫做功能界别，也称为功能组别，由香港商会及各行各业代表选出。功能界别毫无民主成分，就是有一个小圈圈投票选出议员，例如只能是某些行会的会员，或是持有特定执照才能投票。像是代表渔农界立法会议员，以98票就可以当选，不到100票就可以决定一席议员。反观靠普选的议员，例如民主派的杨岳桥，他在2016年的选举中拿到了16万票才胜出。而这些小圈圈投票的人大多熟识，这导致功能界别选出的议员长期以来都是同一人，跟台湾很久以前的万年国会一样。而万年国会有多臭，这边就不多说了。但可怕的是，这种无异于北京委任的议员还占了香港议会的一半，所以你就能理解为什么北京喜欢这种制度。因为选举人数少，要扶持一个亲中的议员，只要去控制一个小圈圈，像是商会、工会就好，难度与成本远比去控制100万名选民来的轻松。而上一期说过了，香港的工会、商会全都是北京政府的形状，不管你躺着选、坐着选，选来选去，选出的都一定是建制派的亲中议员。这种既有不公平的制度，选出的亲中议员占了一半。所以民主派在另外35席直选议员中，不管怎么选，就算35席你全包好了，你还是没办法掌控议会，更别提通过任何对北京不利的法案或预算了。退一万步来讲，虽然功能界别不民主也不公平，但至少目前是合法。如果某天民主派开了外挂，取得功能界别的议员席次，还是那些万年议员成了背骨兄弟，全变了节，那民主派在席次绝对多数下，就能立法修法与废法吗？答案还是不能，因为法案即使通过，也必须经由行政长官签署才会生效。而香港特首贯彻是北京的意志，也不可能签署对北京不利的法案。只要特首这关没过，你也没办法立法成功。因为香港特首并不是经由普选产生，而是由选举委员会1200名委员投票选出。不但缺乏全体香港选民直接参与，反而与北京当局息息相关。因为选举人数少，北京可以借由威胁利诱下控制这些委员，让你只能从几个贯彻北京意志的傀儡中选一个。这种制度下选出的香港特首，大多不在乎香港人死活，只在乎北京高层满不满意。反正只要表现好，卸下香港特首后，还可以去人大或者政协捞个官，享受荣华富贵。所以香港民主的第一步就是改变选举制度，落实双普选，也就是立法会与行政长官全面直选，才能选出真正代表香港的议员与特首。但就算真的真普选好了，北京还是有2个大绝招。第一个是人大释法，北京哪天大发慈悲，让你只选出特首和立法会，结果立了北京不爽的法案，北京则可以用各种理由否决，例如泄露国家机密啊，破坏国家安全啊，甚至你长相不够爱国都可以成为理由。第二个就是关票部队，香港每年都会有5万名来自中国的新移民，逐渐的这些人可以左右香港的选举。中国移民平常有百度、微信与微博，看的、听的、用的都来自中国，他们的数量不断增加，情理上他们支持北京政府，又不太受香港主流民意影响，所以北京靠这种关票战术，就算几年之后给你真普选好了，他也可以掌握香港政局。况且还有最后一道大锁，人大释法。总而言之，如果选举制度、移民政策以及人大能随便解释的基本法不修正的话，香港就不能算是真正的民主，只是外表民主，而本质上人事专制。
香港看似有选举、有投诉机构、有法院，且三权分立，但重点是他们在关键时刻都发挥不了作用。大家我们来聊聊一本漫画书。这本书是孙文的《野望》系列，是活人权画的。活人权是台湾的漫画家，他其实画的是不错的，类似那种港漫的风格。之前卡神他创办的台湾漫画月刊，画跟一坨屎一样，我就不讳言的说啦。那这本书完全是不一样，画的是很用心的，而且符合我们的历史嘛。它的里面这个孙文不再是我们课本上的这个强盗来了村庄，孙文跟强盗说：“你们要放下武器，不要再抢夺鱼肉乡民，一定要什么好好做人。”强盗听了孙文的一席话，就放下刀，好好做人了。狗屁！你觉得有可能吗？这本书的说文就是比较接近我们的真实，他的嘴炮就是个嘴炮大师嘛。他里面的每一句话都在嘴炮。民众其实知道国家有多烂，但他们只是深信做什么都改变不了这个国家的无力感，就是国家生存下去的重要成分。很像是说啊，蓝绿一样烂啊，我投谁都一样。那不要投票好了。我们民众要去参与政治，才有机会改变这个国家。如果你就在那边摆烂说啊，做什么都没用，那我们的国家正需要这种人，他可以无限的摆烂，反正我们人民不会反抗嘛，所以就会跳出孙文这个人跳出来说我们要反抗清朝，然后推翻清朝。他就里面很嘴炮啦。伦敦蒙难记我们之前做过影片讲过他的故事，这本书就在用另外一个角度，比较嘴炮的角度来讲。为什么要推荐这本漫画呢？就是因为本土出版社出自于对本土的爱，好不好？本土的爱。他这本书没有通路，就是不会说在博客来，不会在 Seven 还是在什么金石堂卖，他就是自己在他们的购物网站。我每次他一出我就会支持，所以我等下就送这本书。总之这本书呢，就是出自于对台湾本土漫画家的爱，其实也不是只是出自于本土漫画家的爱。如果像这样子卖弄情感的话，那跟台湾漫画月刊有什么不同？他就是说什么你多久没看台湾漫画，那叫情感绑架，好不好？我们不需要这个有真材实料，都出到第2集了，对不对？第1集卖得很好，第1集是那个什么初次起义那本书我也有买。总之呢，我希望以后大家就是多多支持台湾漫画，而且还是真正是有料的啦，不是草包，就是活人权。以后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台湾的漫画家。那这本书就一样，我们2本送 VIP，3本送观众。这本书呢是我自己赠送的，就是出版社没有任何赞助，他也没有出版社嘛，是不是？他就是独立漫画家，观众收到的书都是 Cheap 大掏钱出来买的，不关出版社，是出版社他会发现说，这个 Cheap 大怎么推荐我的书，会有这种感觉，而不是说出版社跟你讲好说 Cheap 大，请你帮我介绍这本书。好啦，总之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台湾的漫画，希望台湾的漫画能追到日本的1/10就好，好不好？那就这样子，拜拜。